女人展开翅膀，牢牢护住面前的公侯，用自身灵力作为屏障，扛下了致命攻击。可强大的敌人却再次冲来，他无奈从嘴里吐出自己的内胆，不要命地朝敌人丢去。击退敌人后，他转头使出最后一丝灵力，催动小船逃走。然而没了内丹的他命不久矣。船上女人躺在长毛猴的怀里，没有半点后悔。他从始至终都把长毛猴当作自己的至亲。原来女人本是一只金丝雀，她误打误撞碰上一股仙气，瞬间栽进了水里。本以为她会溺死其中，结果下一秒水中泛起一阵金黄，她竟化为人形浮出水面。而与此同时，一块磐石也有了灵性，可它却化为了一只长毛猴。这时他看到出水芙蓉的小鸟惊呆了，小鸟双手抖动，很快便穿上了衣服。磐石刚刚化形，没有什么记忆，但小鸟知道它就是自己经常栖息的那块磐石。小鸟取下长毛猴身上一块皮肤，放在脖子上做成一条项链，希望两人还像从前一样彼此相伴。这天磐石在外寻找食物，却不小心跌入悬崖。小鸟听到它的声音，迅速变回真身，在磐石即将落地时稳稳拉住了它。